舱门一开，飞机肚子上突然伸出来一个小风扇，和庞大的机身相比，小风扇显得格格不入。相信有很多人都不清楚它的用处，我只能说这东西还是永远用不上的好。风扇的学名叫做冲压空气涡轮，英文缩写为 RAT， 所以人们也把它叫做老鼠。当飞机的主动力和辅助动力都失去的情况下，冲压空气涡轮便会启动弹出，利用气流推动扇叶旋转，从而产生一定的电能和液压源。飞机的冲速越快，涡轮的输出功率就越大。虽然产出的电能仅有正常发电机的10几分之一，但这已经足够部分驾驶仪器的使用。另外，飞机的两翼主要依靠液压驱动，而液压源的产生就有了驱动机翼的机会，驾驶员便可以借此控制飞机走向，提高安全着陆的几率。说白了，这种小风扇就是为应急迫降而设计的。以现代飞机为例，冲压涡轮一般安装在机身或者机翼的下部，启动方式分为自启动和飞行员手动启动两种，只有在紧急情况发生时才会使用，而且一旦伸出，涡轮就无法自动收回，只能等安全降落以后手动装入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希望大家永远都不会用上的原因。